学妹，我在整个联赛这个学年度表现的都非常的不错，那他也能够做很好的一个沟通，毕竟去年他是被拉到攻击手的角色，是，那也比较知道攻击手的心情，会主动在场上去沟通。举仓转身来处理球，过网了。再给到袁宣城这边，还有修正车处理，高举着高打的修正，再给宣城，这一垒哇哦踢铁板了，毕竟从后方过来啊，最终也让高师大拦网得分。11-4。